哟呵，岳少侠，居堂主，您几位回来了？兄弟，辛苦了。哪儿比得上几位辛苦啊？刚打完一场大战，正是忙的时候，几位就跑得不见踪影，是有什么要紧任务，还是怕见苦主啊？哎，你们回来了？阿雅，盟主在吗？啊，在练武场。我便不进去了。如此说来，在银辉堡也发现了邪教余党的活动。这几天，我们也收到了几起类似的消息。左盟主，还请正武盟务必保银辉堡百姓平安。老夫自是义不容辞。不过这位姑娘是……她就是昭妍。啊，骆家主豪侠仗义，没想到竟是女子。以前我还对骆家主大大咧咧的，真是不好意思。骆家主巾帼不让须眉啊！哎，对了，月姑娘呢？被邪教抓走了。哦，那我们更得抓紧搜捕邪教踪迹了。啊！盟主，邪教的人来了。鼠辈真是好胆。盟主来了。是你？骑在哪里？想见他便随我来。你休想请走岳兄！你们不是我对手，那老夫来做你的对手如何？左盟主，今日我来此是为处理门内事，并非要与正武盟为敌。门内事？他这意思是说，岳金钊也是邪教的？不会吧？虽说最后出了差错，可之前剿灭邪教的时候，他帮过我们不少忙啊。也难说。他要真是邪教的，那之前可能就是故意犯错。岳兄弟帮助我们正武盟不少，立下无数功劳，怎么可能是你们邪教的人？你别血口喷人，挑拨离间。之前我们在莽晚寨重伤了扁落环，阁下心中怨愤也是自然，但如此陷害我们，便未免有失身份。原来是这样，巧舌如簧。你若能胜过我，我便送回岳旗。好，这么多人在场，你要是说话不算数，我看你还怎么当老大？你打不过他呀！我输了，还有盟主呢，今夏的坏人就是。来。啊！
与上回见面时相比，你们的实力有所精进，但仍是不足。宁旭威，这是堂堂正武盟门口，你这个邪教头子还敢猖狂！可恶！要是岳金钊被他带走，我们脸就丢大了。可这家伙简直强得不像话。阁下武功高强，老夫也自认不如。可惜你既误入歧途，老夫今日无论如何也要将你拿下。左盟主，当日若非我揭破飞升真相，使圣宗教徒意志溃乱，正武盟也不可能胜得如此轻易。不久之后，你我或许还要联手对敌。今日，我不愿与你动手。联手对敌？岳金钊，把你的眼罩给我。你想做？你真以为自己是齐的护生？这是我等横道众之印记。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岳齐在锁河山。他跑了，快追！这怎么追啊？岳兄，赢旭威和你到底有什么关系？我也很想知道。那刚才赢旭威口中所说的横道众又是什么？和岳少侠的过去有何关系？之前我们只查出来小月其实是远方一个外族的族人，而金钊则是他的护卫，同邪教和什么横道众都没有关系。哦，怎么了？没事。你之前被骆埋明的术法吸走了不少生命力，身体十分虚弱，还是留在静安休息几日为好。我没事。开过城墙，有时反而会给别人带来麻烦呢。左盟主，棋在他们手上，而且咱们之前也讨论过，赢旭威这群人一定还有什么大阴谋。请盟主给我几天时间，让我去查清真相。盟主，我相信岳兄一定会带着真相回来的。事关重大，几位少侠孤身犯险，老夫实在有些放心不下。左盟主，不如我留下，同你们一起等消息吧。昭言，你说的对，以我现在的身体，只会拖累大家。我还是留下为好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岳兄他们就交给你了。岳兄，先祝你们一路顺风了。昭言，也好，有堂堂正武盟来照顾一个病人，再好不过。有劳左盟主了。若是昭言有任何闪失，我要你后悔终生。好，老夫就等你几日。石放，你身为机巧堂堂主，也该回盟中打理打理堂中事务了吧？盟主，以前我老往外跑，是因为研究机关没有进展，觉得大家都看不起我。可是这次不同，我是要去帮我的朋友们。还有，我明白您让我当堂主，是为了让我能够专心研制机关。可是我一直让您失望。石放，这几个月，我经历的事，是待在盟里闭门造车一辈子也遇不上的。我现在觉得，我应该可以造出能赶得上豆包的机关了。等这趟回来，我再给你们看看。好，
盟主，眼下岳金钊是我们查找殷旭威等人的最大线索。如果放他们乘着那奇怪石头飞走，那我们便无法跟踪了。依老裘我看，既然那伙人想要他，不如扣着他守株待兔的好。温阳已经把骆昭言安置好了吧？他们一定会回来。说是去找横道仲，可咱们这么送上门去，真的好吗？如今郑武盟对我们已是心存猜忌，我们再留在静安，恐怕最后会沦为阶下囚。横道仲既然一再相请，我们倒不如便赴这个约，看能否。唉，也不知道锁河山在哪儿。眼下再让郑武盟去查锁河山的所在已是不妥。韩江兄收藏的典籍中有些地图，我已传信让小秀儿查询，希望能有好的回应。找到了吗？自然是找到了。你那个用纸和传信的法术还挺方便的，可以用来传给任何人吗？这倒不能，需适合自己熟识并有一定法术修为的人方可。小石方，你又想学，我可以教你。还是算了，我对法术好像没什么天分。之前在中武盟我也看过一些玄法的书，可是一点弄不明白，还是机关术简单些。要各有所长吧，石方。若是要我再选这术法和机关选一个的话，你猜我会选哪个？机关、术法。你们太慢了。明姑娘，我们路远，自是晚到些。明姑娘，你……我左右也是无事，不如出来走走。谢谢。贤卿信上约略提到了这些时日，你们遇到了不少事，待会儿路上你们再同我细说吧。这好像是在你回忆的幻境中，韩江兄用来帮你包扎手伤的那条布带。偶然找到的。收好你的药。师父当年帮你炼的回复修为的灵丹，就剩这些了。要炼新药，至少还得耗费几年。你若再随意将修为送与他人，迟早被打回原形。若到那日，师叔便赖在雨青山，靠小秀儿奉养了。我可不像骆昭言那么尊老，师叔。林姑娘，都可以找到锁河山的位置，谢了。其实也并不难找，师傅留给典籍中也标有此地。我想或许这也和酒钱有些关系吧。说起来，难道你去为胡凤魔找到这里吗？如果我们真的迟迟不到，我想他们人就会找上门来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山上有些奇怪的声音。什么风声我什么没听到啊？狗耳朵，这是久违的赞美。
哎，好像只要进那个画面，我的就是4个视窗的画面，我好像就会跳掉。OK， 好，那第一个我们就先跳过。这山真够高够陡的。金昭，先休息一下。我离开不过数日，你们竟遇上了这许多事。陆昭言现况如何？他正在正武盟休养。他们到底为何想要抓捕岳公子和岳姑娘？小月被抓后，我们一直跑来跑去，都没什么时间想过这个。你就不必想了，除了机关零件，你脑中也没有什么。明姑娘也会说笑。金昭，我怀疑原因与你的过去或酒泉相关。除了其余族少君的身份，我和其身上并没有什么可让人贪图的。如果是为了这个，抓住其就足够了。还有，我的眼罩居然能变成横道众的标志，在我不记得的过去里，到底发生过什么事？此外，前2日他们还曾插手热海血妇之事。若不是对热海有所图谋，我可不信。师父也曾说过，你们同酒泉姻缘匪浅。余族、横道众，到底有什么目的？酒泉又到底同我和其有什么关系？谜团太多了，看来这一切都只能问迎旭微了。其就在那里。从我们醒来开始，我和其从来没有分开过这么久。不管开心难过，不管碰见什么事，我们都是在一起的。今朝，走吧，契合一切的答案都在那里。你们快看，那个城飘在空中，好厉害！大惊小怪，云来石和天晴之海，我也是在空中来去。不，你们不明白，这城不是靠法力飘着的，应该是靠机关术。你倒是识货。其在哪里？想见人，先过我这关。啊，是你们叫我们来的，怎么还要打架呀？谁让你们害三哥受伤的？二姐，我们一起揍他们！你还想被大哥教训？乖乖站在那看着。哦。颜洛寒要是不来找我们麻烦，怎么可能被其打伤？我就是胡搅蛮缠怎样？不讲道理是女人的特权，你不知道吗？不错。讲道理是女人的特权。豆包对他好像没什么用啊，难道他是横刀众的机关术士？这玩意儿远程又没什么大用，
可恶，我真没用。请飞，够了。大哥，尹旭威，棋在哪里？到御界书来。你们两个，不许再胡闹。大哥干嘛向着他们？大哥要真向着他们，干嘛等我教训了他们这么久才现身？回去吧，不然他可要真生气了。重铸之心者。跟我来。今朝，棋，今朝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他们欺负你了？也没有。我就是很想你们。那就好，没事就好。这几天我们都挺担心你的。担心小月不在，没人拆你的台吗？我什么时候拆过石方的台？亏你说得出口。好了，尹旭威，你可以说了吧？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知道些什么？为什么要想尽办法把我和齐弄到这儿来？你也是九泉守护？我们老大正是武魂守护。在场之人中，还真有不少九泉相关人士啊。你是哪个泉眼的守护？与你何干？哼。那个武魂泉眼有什么特殊用途啊？武魂之力可延至时间，延至极点，甚至可使时间之流停滞。今日种种事故，都源于武魂与鲲。鲲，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。鲲之大，不知其几千里也。化而为鸟，其名为鹏。鹏之背，不知其几千里也。你口中的鲲，是指着上古巨兽？祝语便是鲲。祝语？你们所见到的祝语，只是他借鱼族前任女王灵叶身体显现出来的姿态。天晴之海位于一条大鱼背上，那才是他的真身。啊！鲲一生中必须膨化一次，但在这过程中，他的身体会因短期内剧烈变化而痛苦不已，甚至可能导致死亡。因此，鲲在化膨之时，都会借助武魂之力延缓变化过程。而神农在设置武魂结界时，也特意为此留下玄机。膨化中的鲲来到武魂所在，结界便会有所感应，令鲲可借取少许武魂之力以完成变化。7年前，武魂药环忽然警示泉眼有异状，我们赶至武魂，发现祝语血附泉眼，试图从中强行大量吸取武魂之力。啊？他为什么这么做？祝语自述，他原本沉睡在北海底，为膨化积蓄力量，不知何时，一支鱼族迁徙到他背上定居，
10数年前，祝宇苏醒飞升，当他察觉到背部有异时，天晴之海已几近崩毁殆尽，鱼族更近乎灭族。祝宇意图治疗残存鱼族，但此举需耗费数年，而祝宇已飞升在即，于是他借物魂的时间之力暂缓膨化，同时医治鱼族需要巨大的生命能量，于是祝宇血附物魂，意图强行破去神农结界，进而吸取九泉中的灵能。若祝宇当真吸取九泉灵能，将导致全脉失衡，祸及6界。然而他对此不以为意，认为不过110年后，全脉自能恢复。对妖魔而言，确实不过转瞬。我等原本提议借物魂之力，令昆吉鱼族进入时间禁锢，即时间之流中的孤岛，时间流逝近乎停止之处。那不是等于永远坐牢？他会答应才怪了。我们与祝宇实力相差甚远，无力强行夺回物魂。最终，我们与祝宇达成协定，祝宇仅吸取最小限度的物魂之力，延缓膨化，而我们横道众则需为他提供大量生命力，助他治愈所有鱼族，之后飞升。生命力？难道是起魂珠？虽是万物皆有灵，但人神等6族的生命力远强于其他生物，而在人界，取得人类生命力又远异于他族。于是我们寻到了一个小教派，扶持其壮大，令他们散布起魂珠，吸收人类生命力，供祝宇吸食。起魂邪教。数年之后，散布的起魂珠数量已足堪使用，起魂圣宗变成了累赘。于是你们暗助正武盟，将其铲除。哼，真是好手段啊！你们怎么可以就这么为祝宇杀人？因起魂珠而死的虽有1000万人，若任祝宇造成全脉动荡，殃及6界，死伤必定远超1000万。那这些和我们有什么关系？因为其是祝宇的女儿。祝宇吸食起魂珠一段时间后，我们发现，起魂珠除了吸收人类生命力外，也将人类的种种阴暗情绪一并吸收。祝宇的神智日渐遭阴暗所侵蚀，长此以往，他有可能完全被黑暗欲望吞噬，犯下无可挽回之事。我觉得他也不会真的想看见大家出事。若无起魂珠支持，祝宇早已油尽灯枯，他不可能轻易听服起魂珠。最终为防万一，祝宇答应与我们联手，创造出世间唯一能真正威胁到他的兵器，以应对最坏的情况。你想说什么？骑士对付祝宇的兵器？事实便是如此。我是对付祝宇的兵器。随我来。不管他们说的是真是假，对我来说，你是骑，这就够了。对，我知道的。我喜欢你们，不是因为你们是什么人，你们肯定也一样。可是，我并不想对付祝宇啊。为什么说我是为了杀死祝宇才被制造出来的呢？走吧，听他怎么说。
这些大罐子是做什么的？我好像有点熟悉的感觉。这便是你3年前一直沉睡的所在。3年前，祝宇身为上古巨兽，非我等所能力敌，而其以祝宇的骨血所创造，可对祝宇的元神造成真正的伤害。祝宇与我等约定，若是他将来确实神智崩溃，便由其出手，给予他致命一击。为免其的力量被他人滥用，我们在其身上下了封印，封住他真正的力量。其身上还施有秘术，令他必须听从小环的命令，也只有小环能让其完全发挥力量。之前在莽晚寨，其在重伤小环后昏倒，便是因为他违逆了这个秘术。哼，空口无凭。老三，全力激发你的力量。没事吧？没事。这好像与当初在天晴之海，月公子与月姑娘共鸣时的情景相同。刚才那个法阵便是我们施加的封印，其的真正力量被激发，封印因此显现。我不是祝宇的女儿，是为了杀死他才被造出来的。没事，有我在。3年前，其从玉界书失踪，之后我们在屋檐村附近找到他，并在边上发现了昏迷的你。检查之后，我们发现你竟也能与其的力量共鸣，而且共鸣度更超过小环。照理说，这绝不可能。那究竟是为什么？金钊，写的什么呀？金钊，回去。小月真的会听扁落环的话？月姑娘既然与你们如此重要，为何之后你们会放任她和月公子一同浪迹江湖？其又不是刀剑那类死物，让她像个普通人一样，真正生活几年，不是很好吗？你有伤在身，不要多话。遵命。当时其因离开玉界书太久而开始苏醒，祝宇便希望让他到人界真正生活一段时间。于是我们将他们2人一同带回屋檐村，并在之后一直让小环暗中监视他们，希望查出月今朝的来历。我们发现你的左眼似乎不能见光，因此为你特制了这个眼罩，而且通过它，我们可以随时监视你们的位置。那，你们查出今朝的真正身世了吗？你们既然对此事如此好奇，不如明日随我们一同前往天晴之海，亲自见证。天晴之海，亲自见证。武魂将时间延缓至极点的瞬间，可在时间之流中打开一丝缺口，使人可进入时间之隙，回返过去，见证当时的情景。而武魂如今正被祝宇写附。说起来，
你们将其带回玉界书，是认为祝宇的理智已将近崩溃，是因为最近神州各地发生的启魂圣宗信徒石化之事。不错，月前我们收集的启魂珠已可为祝宇提供足够的生命力，珠子都保管在玉界书，按时送往天晴之海。圣宗被剿灭前，还在许多信众身上种下启魂珠，但只要祝宇飞升离开人界，这些启魂珠自然便会脱落。然而最近，祝宇却擅自催化吸食信众们身上残存的启魂珠，他这一举动显然已是彻底堕入黑暗的前兆。就是说，我很快就得去杀祝宇了。你便是为此而生。这信是真的，我比你更不愿信。按着信上所说，你真的准备按照信上写的去做？不错。就算这等于要他去。不错。真相真的就是如此吗？明天我会和你们一起去天晴之海。稍等，我还有疑问。骆埋名与你们是何关系？他一心摆脱热海血缚，而祝宇又觊觎热海中的生命力，于是我们只能设法插手其间，以免热海药环落入祝宇手中。眼下，你们只需知晓这些。哼。起。按那信上写的，齐现在不是更应该跟我在一起吗？老大，清妃姐，我会吩咐守卫，你们可以在玉界书里随意走动。城内中层东北角已经给你们收拾了房间，即便你们想离开玉界书也行，但如果你和齐意图逃走，哼，那还真是多谢你们招待了。齐的血已经取得，计划正在进行中。他们以后恐怕再难有这样悠闲的时光。不过是半天而已，我还是。想不到人类居然可以造出这样的飞行于空中的堡垒，如此的成长性却非妖族可比。林姑娘云来时不也可以飞行吗？据师傅说，云来时是上古留下的神石，并非凡人所造。实在难以相信，这个城堡似乎是用激光束制造而成，但又融合了很多我看不懂的东西。真想不到世人竟然能撑出这样的飞空城。骑士利用祝武的血来造人，这真可能吗？我想或许是真的。这座玉珏书内所使用的激光束比我所知还要高的超多。他们既然拥有这样的技术，那有什么神奇的法术可造人？我觉得也是都有可能。另外，没想到横道中竟然有九泉守护，他们到底是什么样的组织？目前其实来看一下，你想弄清一去为所到底是真是假，就和他们去一趟天晴之海。只要和大家在一起，去哪都可以。这居然是困，难怪之前在天晴之海感到一股强大的气息。将来真要和上古巨兽对峙，那胜算可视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去休息吧。